人在地前来看台中乌日的美女抢，即日开始到8月初10，每一个拜六礼拜推出着嘉年华活动。唔但会当看到做美女的过程，阁会当来参观到真少开放的杜酒室。 抛开开关，听比利时的白麦仔酒，试啉一喙台湾麦仔加比利时的麦仔卡某完美的结合，口感正顺。就是新鲜，刚刚从桶子直接人工很牢化下来，带有葡萄酒、白葡萄酒的香味。希望借由品评活动的这个展开，能让各位同好能够再更进一步的了解乌日啤酒厂在整个啤酒研发过程当中一些秘史。乌日麦仔酒厂特别伫休热时推出麦仔酒的嘉年华活动，游客唔但会当认捌麦仔酒制作的过程，阁会当体验低温做酒的环境。对台酒的产品都很有兴趣，那就刚好这个机会就特别过来。乌日麦仔酒嘉年华到8月初10为止，每个拜六礼拜拢有，每一个提出现场，有美食餐车，阁有顿开景点，真适合规个伙仔做伙去佚佗。嗨，大家好，我是颖彤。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